第六节，二十年代的和平与繁荣。二十年代国际局势的基本特点是处于相对稳定的和平局面，各国之间贸易上的竞争与依存，谈判桌上的争斗与对话，取代了明火执仗的武装对抗。资本主义和社会主义两种制度的国家也处于和平共处状态。各国在外交舞台上，通过国际会议、双边、多边谈判和签订条约等手段，在凡尔赛、华盛顿体系的框架范围内进行局部调整。德国赔偿问题成为20年代欧洲国际关系中引发第一次大动荡的不稳定因素。战争结束后，法国以强硬手段向德国索取赔款，德国则尽量拖延支付，双方矛盾迅速激化。1923年1月，法国不顾英美的反对，联合比利时，以德国不履行赔款义务为由，联合出动约10万军队，占领了德国的鲁尔工业区，酿成了当时最严重的国际事件，把欧洲一时逼向了战争的边缘。鲁尔危机使德国经济面临崩溃，通货膨胀严重，物价飞涨。到1924年9月，马克几乎变得一钱不值。德国人民憎恨占领者，仇恨魏玛共和国的无能政府，更把他们遭遇如此不幸的原因归咎于强迫德国进行战争赔款的凡尔赛条约。与此同时，法国也由于这次行动而使其经济和道义上都受到严重损害，并遭到了英美的反对。在英美两国的策划下，成立了以美国银行家道维斯为主席的国际赔偿委员会。1924年，道维斯委员会制定了道维斯计划，规定了德国5年的赔款原则，要求德国稳定通货平衡预算，以税收等收益作为赔款来源，以及呢，美英等国向德国提供8亿金马克贷款等内容。该计划的实施使鲁尔危机和赔款问题暂时得到解决。道维斯计划是在美国主导下对凡尔赛体系的一次较大调整，它以向德国提供大量贷款的方式，把削弱德国的政策变为复兴德国的方针，成为战胜国对德政策的转折点。主要来自美国的贷款使德国的经济迅速恢复和发展，为德国在政治上重新走入西方大国行列和进一步摆脱凡尔赛条约的约束打下了基础。1929年，美国爆发的经济大危机很快蔓延到德国，导致德国经济再度濒临破产，德国之后再也没有继续赔偿。到1990年10月3日，德国再度统一后，开始陆续偿还一战的赔款。在2010年10月3日，德国统一20周年纪念日，德国终于还清了第一次世界大战的全部战争赔款。这时，距1918年贡比涅停战协定的签订已经整整过去了92年。关于欧洲的安全保障问题，德国周边国家特别是法国十分关注欧洲安全保障问题。道维斯计划通过后，德国复兴指日可待，法国更加急于解决安全保障问题，提议法英比三国结盟，以保证不受德国侵犯。1925年10月，英法德意比波兰捷克7国在瑞士小城诺加洛举行会议，签订了诺加洛公约，主要内容包括维持法德比边界现状和莱茵兰非军事区，和平解决争端，允许德国有条件加入国联。德国与比法波捷发生争端时提交仲裁等等。该公约的签订暂时解决了欧洲安全问题，使欧洲的国际关系进入了
相对稳定时期，使欧洲享有了一段和平发展经济的时期。正由于此，洛加诺精神一词一时成为和解与安全的代名词。但是诺加诺公约并没有给欧洲带来永久的和平。关于裁军与集体安全问题，在20年代和平时期，各国的军备竞赛并没有停止，各国人民饱尝世界大战的苦难，对无止境的军备竞赛深感不安，强烈要求裁减军备。国际联盟从成立之日起就把裁军列为其活动的重要内容，但是列强在裁军立场上大相径庭，每个国家都要求限制别国的军事力量，而原封不动地保留自己的军事力量，导致裁军毫无进展，并为德国破坏凡尔赛条约对其武装力量所做的限制提供了借口。经过长达14年的吵吵嚷嚷，最终以1933年希特勒坚决退出裁军会议和国际联盟的行动，宣告了裁军活动的破产。20年代和平主义活动的最大成果是，数十个国家缔结了非战公约。在法国外长百里安和美国国务卿凯洛格的倡导与推动下，1928年8月，美、法、英、德、日、意等15国签署了关于废弃战争作为国家政策工具的一般条约，通称非战公约，也叫百里安凯洛格条约。到1933年，共有包括苏联在内的63个国家加入该公约，虽然它只是一纸集体安全的原则声明，并未真正约束列强的行动，但他第一次正式宣布在国家关系中放弃以战争作为实行国家政策的工具，反映了人类在经过无数次战争，特别是第一次世界大战所带来的极端痛苦和文明破坏之后，对通过外交谈判和平解决国际争端与冲突的期待。不仅如此，他还在国际法上否定了所谓战争权的合法性，从而奠定了民主国家之间互不侵犯原则的法律基础，并且在第二次世界大战后成为国际军事法庭审判德日战犯的重要法律依据。十月革命胜利后，新生的社会主义苏俄政权处于帝国主义的包围之中，列宁提出了同资本主义国家和平共处的思想，并运用于外交实践。苏俄与西方国家签订了一系列的贸易协定，1922年4月还与德国签订了拉巴洛条约，宣布双方放弃战争损失的赔偿，恢复两国关系，在最惠国基础上发展经贸关系。1924年，世界上出现了与苏联的建交热，到1925年年底，已经有22个国家与苏联建立了外交关系。当时实际上已经形成了不同社会制度国家和平共处的局面。苏联作为一个不可忽视的力量，逐渐重返国际舞台。20年代，尤其是1924到1929年，西方国家国内政治生活相对稳定，国际关系处于相对和平状态，为经济发展提供了良好的环境。在20年代，西方各国经济都取得了不同程度的快速发展。1924年以后，欧洲主要国家的工业生产逐步恢复到一战前的水平，工业生产大量采用流水生产线，科学管理的泰勒制和零部件标准化，电力工业的发展既促使了工业生产的机械化和自动化，也使得洗衣机、电冰箱、吸尘器等家用电器进入部分家庭。电子工业的兴起使欧美各大国相继设立定时播音的广播电台，
无线电收音机进入普通家庭，内燃机技术的进一步提高和普及，使各大国的汽车产量成倍增加，公路网络日益密集，内燃机船逐渐取代了蒸汽机船，航空技术发展使国际间的新航线每年都有所增加，国际贸易持续增长，各国间的经济联系日趋密切。在西方各国中，美国的经济尤其繁荣，从1923到1929年秋，年生产率增长达4%，到1929年，美国在资本主义世界工业生产的比重已达48.5%，超过了当时英法德三国所占比重总和，以致克利兹总统声称，美国人民已达到了人类历史上罕见的幸福境界。但是，经济繁荣的背后孕育着危机。1929年10月下旬，一场资本主义经济危机的风暴首先猛烈袭击美国，不久便席卷了整个资本主义世界。